热腾腾泡面来一口，香味瞬间蔓延，全球兴起泡面风。2021年总销售量已经突破1036亿包，美国知名布洛克更逐年评比全球十大泡面排行，台湾也有两款上榜。阿瑟吃过一两次，不错啊，很好吃啊。老妈干面，干面呐、也不错，但我觉得价位好像比较高一点。身为泡面界的台湾之光，即使价格不低，还是有民众买单。最新排行出炉，第一名再度由新加坡百胜厨拿下，这回上榜的是乐沙全麦拉面，二三名也分别由新加坡及马来西亚品牌夺得。而台湾的阿舍食堂半筋半肉牛肉面以及老妈拌面的蛋蛋面，则位居第四及第九，晋升前十。新兴口味推陈出新，就连外国人都抵挡不了台式泡面的不凡魅力。不过也有忠实老顾客却偏好传统口味，偶尔吃就吃那排骨鸡面，最简单的啊，那种唯一的炸酱面啊，还有来一客也不错。泡面深受台湾人喜爱，一年要吃掉8.6亿包。根据三大超市统计结果，国内年度销售排行第一名是科学面，再来统一肉燥面、印尼炒面，还有来一客鲜虾鱼板。看来经济实惠的老滋味地位依旧难以撼动。八大新闻郑玉旭、张永龙采访报道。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